可眼前的翠魔鸟，在记载中可从未听说过和龙族有关系啊，也不是有龙族血脉的魂兽，难道说召唤出问题了？当然，翠魔鸟可不弱。正相反的是，以蓝轩宇的魂兽之势，他完全可以肯定，这只翠魔鸟甚至是他们先前召唤出的所有魂兽中最强大的一个。它在魂兽的世界中有凶鸟之称，凶性十足，专门喜欢击杀其他魂兽，吃其脑髓。不但速度奇快无比，而且攻击力也是超强，专门攻击其他生物的头部。此时正从天而降化为光芒的金翔，额头上就有一个血洞，显然是被他击穿了头部。烈阳双翼根本连碰都没碰到这位，竟然是翠魔鸟啊！翠魔鸟几乎是所有飞行类魂兽的克星啊，因为它在瞬间爆发出的速度和攻击力太可怕了。论长途飞行，翠魔鸟肯定比不上青鹏，但要说短距离冲刺，几乎没有飞行类魂兽能和它相比的。所以下一瞬，他就找上了李鹏斌，连烈阳鸟都挡不住，更别说青鹏了。就在蓝轩宇心生诧异的下一瞬，李鹏斌也已经从天而降，碧光在闪。唐月阁只来得及把自己的短枪投掷出去，却也在碧光之中陨落。从翠魔鸟出现到击杀3人，整体过程也不过就是2次呼吸而已。从这翠魔鸟的身形和身体颜色，蓝轩宇勉强能辨别出，这应该是一只百年魂兽。同样是百年魂兽，血统不同，实力天差地别。在场哪怕是他们6个人联手，恐怕都不是这只翠魔鸟的对手。击杀了唐月阁之后，翠魔鸟身形调转，眼中凶光毕露地看向蓝轩宇3人。不用提醒，钱磊毫不犹豫地结束了召唤。在他结束的那一刻，翠魔鸟已经飞起，就要扑击。这家伙的凶性实在是太强了，就连召唤者都邀击杀。光芒闪烁，召唤之门和翠魔鸟同时消失。蓝轩宇3人虽然赢了，却也是一身冷汗。怎么还那么不靠谱？你控制不了他？刘峰没好气地向钱磊说道。钱磊一脸的苦笑，我也想控制啊，可真的是控制不住，他太彪了。我的意念一过去，他就有种被点燃的感觉。幸好他还是先进攻了，被我传递信息证明是敌人的对手。好家伙，真是厉害，2战2胜，凭借的全都是钱磊的召唤生物。现在谁还敢说钱磊不行、不靠谱？和蓝轩宇在一起的情况下，他的召唤简直是超越了他们年龄和修为这个层次的强大。哪怕刚刚是吕千寻小组，如果面对的是翠魔鸟，结局也不会有什么不同。百年翠魔鸟也需要有针对性，至少4环以上魂师才有可能将其克制。相对来说，常见易的迟缓魂技或许会有一些效果，只是他现在的修为还太弱，恐怕也没法控制得住。再赢3场就行了。因为新的对手出现的太快，钱磊索性就不再休息，魂力一恢复到最佳状态，立刻就抛出了自己的召唤金钱，再次召唤。此时老师们都在外面看着，包括尹天凡和季红兵也都来了。期末考试是这学期检验学员们成绩最重要的考核，更何况今天还是擂台形式。当老师们把今天考核模式报给尹天凡的时候，尹天凡毫不犹豫就同意了。他也想看看自己这个弟子在这段时间学习之后成长和进步到了什么程度。他们这算不算武魂融合技？尹天凡向身边的季红兵问道。谁都看得出来，正是在蓝轩宇的帮助下，钱磊的召唤才变得靠谱，每一次都能召唤出强大生物，轻而易举的击溃对手。季红兵眉头微蹙，不好说，应该还没到武魂融合技的程度。他们都才1环修为，就算有武魂融合技也用不出来。你有没有注意到，蓝轩宇增幅的不只是钱磊，对刘峰也是一样。先前刘峰背靠他，在他的辅助下，白龙枪武魂产生了冰属性增幅，这才能轻易化解对手攻击。从某种意义上来说，蓝轩宇这应该算是一种辅助，非常强的辅助。重要的是，他的辅助对象是2个武魂风马牛不相及的武魂，那是不是意味着他自身的武魂能够对任何武魂都产生辅助作用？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可是了不得的存在。而且蓝轩宇还不是一个纯粹的辅助性魂师，他在之前的学院之中是属于控制系的，他自己的战斗力也相当不弱，还是双生武魂。说到这里，季红兵自己都有种悚然一惊的感觉。这么看来，蓝轩宇这孩子可真的是得天独厚啊！如果说唯一有问题的地方，可能就是他的魂力修为提升缓慢了。在普遍其他学员都已经18级的情况下，他才刚刚晋升到16级，魂力修炼缓慢，越往后很可能就会差距越大，这就不得不让人担心了。尹天凡微微颔首，我这弟子还真的是有意思呢，他的精神力已经200了，这倒真是出乎我的意料。不错不错，季红兵道，你也不要高兴得太早，这孩子的武魂可能是因为太强了，或者说是太特殊了，以至于魂力提升速度缓慢，我们还要继续观察才行，否则的话，天赋再好，没有魂力支持也不可能成为顶级强者。尹天凡耸了耸肩膀，道，有什么关系呢？我对他的期望可不是在个人战斗力方面，而是继承我的衣钵啊，个人实力再强，能和一支宇宙舰队相比吗？季红兵眼含深意地看了他一眼，这话你去那里说，看看会不会有人反驳你。一边说着，他抬手指了指
指上方。尹天凡治了治，我说的是正常情况下，轩宇这孩子精神力提升如此之快，我估计他最多12岁就能达到灵海境精神层次。到了那个时候，我就可以开始教导他真正的战舰基础知识。等到20岁的时候，很可能他就有资格成为一名合格的舰长了。按照这个速度发展，30岁就有可能成为一支舰队的指挥官。如果他能够考上那里，这个时间甚至还会缩短许多。这孩子最重要的是心理素质和抗压能力，这方面我对他很满意。小小年纪就展现出非同一般的天赋。季红斌瞥了他一眼，脸上突然难得的流露出一丝笑容。胖子，我们商量个事情怎么样？尹天凡也笑了，笑眯眯的，看上去十分的和蔼。老季啊，你要是想让他改投你门下，这种话就不用说了。季红斌没好气的道，你真是头狡猾的老狐狸，这孩子跟了你，只会是浪费了天赋。你难道看不出他的武魂有多么特殊吗？完全有成为一名顶尖强者，甚至是一个顶尖强者小队的领袖核心。这方面你能给他？尹天凡哈哈一笑，不管，反正他现在是我的弟子，是管我叫师傅的。你早干嘛去了？你早怎么不收他？我季红斌发现，论抬杠这种事儿，自己无论如何也不是这死胖子的对手。他可是当初的一代模糊啊！又赢了。手机端旁边传来老师们的惊呼声。果然，就在季红斌和尹天凡说话的时候，蓝轩宇3人又赢了一场。他们这次战胜的是高能少年班中排名较为靠后的一组，凭借的依旧是钱磊召唤的魂兽。钱磊召唤出的一条赤甲龙，凭借炽热如火的吐息压制住了对手，使得对手根本没法发挥实力。最后蓝轩宇他们战而胜之，3战3胜。在赢了这一场之后，钱磊直接盘膝坐在地上，开始冥想。本来在他们的计划中，钱磊应该可以完成4次召唤的，但意外出现在第2次召唤上，即对淬魔鸟的召唤。那只淬魔鸟不仅不太受控制，同时也消耗了钱磊更多的精神力。在尝试控制的过程中，他的消耗极大，所以完成3次召唤之后，钱磊的精神力就消耗殆尽了。计划赶不上变化，他现在只能原地冥想，尝试着快一点恢复自己的精神力，好在后面的战斗中发挥作用。不过，凭借他的召唤，他们小组已经赢了3场，奠定了坚实的基础。光芒一闪，又有3道身影出现在对面。没等这3道身影变得清晰，早已有了计划的蓝轩宇和刘峰主动出击，猛地向前冲去。蓝轩宇率先出击，右脚一跺，将力量全部灌注在小腿之中。下一瞬间，他整个人已经如同炮弹一般冲出。与此同时，右手上的经文蓝银草反卷，覆盖手掌，白光一闪，刘峰后发先至，凭借极快的速度，瞬间就到了蓝轩宇身前。蓝轩宇右手按在刘峰的背上，刘峰在感受到一股巨大的推力传来的同时，还有炽热和狂暴的血脉波动。刘峰手中的白龙枪龙头双眸金光迸射，3寸枪芒喷吐而出，他整个人的精气神在瞬间就已变得不同，整个擂台直径也不过只有30米。两人这一冲一推，刘峰的速度已经达到了极致。对面3人刚刚显现出身影来，刘峰就已经到了近前。他手握在长枪最末端，将白龙枪向前甩出，白龙枪横扫接上挑，一下就将对面3人全部笼罩在刘峰的攻击范围之中。波台战斗从魂师出现到战斗开始，总需要一个释放武魂的过程，而对于擂主来说，最大的优势也就是可以趁对方还没做好准备就先出手。此时，蓝轩宇和刘峰正是借助了这个优势，并将其发挥到了极致。那3名学员才出现，白龙枪就已经到了他们面前，以至于他们还没反应过来，3个人就觉得有一股大力传来，同时被卷起向上甩，身体失控。刘峰的速度太快了，一枪挑起3人，手中白龙枪在空中略为一停，一股强烈的锋锐之气爆发，白龙枪凌空下劈，化为一道光芒从天而降，光芒所指正是中间的那名学员。受到白龙枪那一挑的影响，这3位学员甚至连武魂都来不及释放，又怎么可能挡得住刘峰这一枪呢？中间学员的身体顿时被枪尖命中，化为光芒消失无踪。后面的蓝轩宇也已经追了上来，腾空而起，撞向身在空中的刘峰。两人身体接近的瞬间，他右手一推，帮刘峰完成了一个转向，让刘峰冲向右侧那名先前被卷起，刚刚在下落过程中勉强释放出武魂的学员，而他自己则借助反作用力扑向左侧的学员。刘峰得到经文蓝银草的增幅，本来只能发动1次攻击，但蓝轩宇的第2次增幅已到，刘峰顿时气势暴增，白龙枪幻化出漫天枪芒，将那对手完全笼罩在枪芒之下。蓝轩宇则张开双臂，宛如大鸟一般扑向左侧的对手。这名对手也是刚刚释放出武魂，那是一张大网，就要向蓝轩宇卷来。蓝轩宇左手向下一压，一个水涡出现，剧烈的旋转令那大网也转动起来，而下一瞬间，他的右拳已经落下，这是带着由经文蓝银草引动的血脉之力和他自身全部力气的一拳。
轰的一声，拳头正中大网中央，也就是那名学员所在的位置。一股巨大的力量下压，隔着大网砸在对方架起的双臂之上。骨折声响起，蓝轩宇这一拳直接把对手砸得扑倒在的，左手中的冰刺隔着大网再次向对手。战斗结束。另一边，在刘峰的枪芒之下，他的对手猝不及防，也被刺中。战斗从开始到结束，甚至要比先前前垒召唤生物作为主要战斗历时更快一些。蓝轩宇和刘峰之间的配合可以说是十分默契，关键就在一个快字。大家都是高能少年班的学生，修为能相差多少？显然不会差得太多。可是，在这样的碰撞之下，蓝轩宇和刘峰凭借速度带来的优势，直接秒杀一人，再迅速压制另外两人，根本不给对手发挥的机会。可以说，对手是输的有些憋屈的，哪怕是老师们也没想到，作为苗主的这个优势能够被发挥到这种程度。蓝轩宇和刘峰对视一眼，两人都有些喘。刚刚这一连串的攻击，他们又何尝不是全力以赴呢？如果不是第一时间就压制了一人，他们很可能会陷入胜战之中。那样的话，2对3，胜负就难料了。等一下再继续。穆仲天几乎是第一时间叫停了考核，凭借刘峰的速度，擂主的优势实在是太大了。如果不调整一下，后面的学员想要破解蓝轩宇和刘峰这个战术，绝不是什么容易的事情。季老师，您看这种情况该怎么办？是我们考虑得不周全。穆仲天一脸无奈地找上了季红兵。毫无疑问，蓝轩宇和刘峰之间的配合出乎他们的意料，刘峰的速度快到这种程度也很令人震惊。最简单的办法无疑是把波台变得更大，让他们的优势不那么明显。可是那样一来，就对蓝轩宇三人太不公平了。季红兵看了穆仲天一眼，道：“把刚刚这一场的视频放给其他还没有参加考核的学生们看一下，如何应变是他们的事。”穆仲天眼睛一亮，对啊，如果事先有准备，这优势就没有那么明显了。而且这对其他学员而言，也算是一种对应变能力的考核。此时，擂台上的蓝轩宇和刘峰的魂力已经恢复。蓝轩宇默默地感受了一下自己的精神力消耗情况，还在可控范围内。事实证明，他们的这个战术还是非常好用的。刘峰已经蓄势待发，只要下一场一开始就再次采用先前的方式。可让他们意外的是，对面竟然没有在第一时间继续出现其他对手。难道说考核中间能让他们休息一下？能休息一下当然是好事了。钱磊正需要时间恢复精神力，如果能让他再完成一次召唤，他们就能够再获得一场胜利。先前在所有高能少年班学员们看起来最不靠谱的钱磊，现在反而成了制胜关键。有他召唤的召唤物在，几乎所有的同学都抵挡不住。最不靠谱的钱磊甚至已经成了333小组的定海神针。更何况现在蓝轩宇他们已经赢了4场了，只要再赢一场，就算完成了基本任务。从目前的情况来看，钱磊再怎么恢复的慢，到了后面应该也能完成一次召唤了。蓝轩宇甚至都已经想好了，索性就不召唤有不确定性的洞千秋，只是用经文蓝银草辅助他召唤有龙类魂兽血脉的魂兽是最为稳妥的。所以停顿一下，对他们来说显然是好事。不过这份停顿并没有持续太长时间，一会儿的功夫，对面再次3道身影缓缓浮现。蓝轩宇和刘峰故技重施，再次发起了冲锋。眼看着在那3道身影即将显露之前，刘峰就已经再次到了近前。但是出乎他们意料的是，对方可能还没有看清擂台上的形势，3人就已经同时向后跳跃，几乎是坚不容法之际避开了刘峰那一记上挑。什么情况？反应这么快？刘峰也是愣了一下，但他的攻势却没有停止，上挑落空，手中白龙枪刺出，在空中化为一片枪芒，将经文蓝银草对自身的增幅全部倾泻而出。就算不能一击制胜，也要压制对手。对面3人此时身形已经清晰地显现了出来，这一组的整体实力甚至还要在金祥那一组之上。为首站在中央的是一名身材高大的少年，梁征，高能少年班副班长，论个人战斗力甚至是仅次于吕千寻。魂力已经达到了19级，是全班之中最有可能第2个达到20级的魂师。在他左侧是王立剑，右侧则是陈月玲。面对挥洒而来的枪芒，梁征大喝一声，双手架起，顿时2片半圆形的金属合2为1，化为一面盾牌。而王立剑和陈月玲则是迅速后退，撤后到了梁征身后。叮叮叮叮叮叮叮，一连串的脆鸣声中，梁征连续后退了4步，才将白龙枪的冲击力完全化解，但也总算是挡住了刘峰这最凶猛的一轮攻势。如果没有先前看过的录像，他们想要扛住刘峰最初的主动同样很难，毕竟太突然了。可有了录像作为基础，3人简单的商量了一下，就有了眼前的对策。梁征双手手臂上各自有一面半圆形的利刃，他这武魂就叫做半月刃，是一种变异武魂。半月刃合在一起的时候，能化为一面圆盾，分开在双手之上，则是强大的攻击武器，可谓攻防一体。梁征性格沉稳，平时在班里不言不语的，但修炼却特别刻苦。他的目标只有一个，那就是超越吕千寻。他的2名队友也和他性格类似，平时在班里不显山露水的，但谁也不敢小看他们。
此时梁征挡住了攻势，蓝轩宇也从后面跟了上来，身在空中一推刘封，刘封已经向侧面落下，同时也再次得到了经文蓝银草的增幅。陈月玲双手抬起，一根根青碧色的藤蔓席卷而出，沿着地面向外四散分开，藤蔓飞速延伸，分别追向蓝轩宇和刘封。他是控制系魂师武魂常青藤。与此同时，在陈月玲身边，王利剑左手一引，一张白色长弓已经出现在他掌握之中，弯弓搭箭，第一魂环闪耀，一根黄色箭矢已经出现在弓弦之上，弓如满月，砰的一声弓鸣，箭矢已是爆射而出。那箭矢是向空中射出的，却瞬间绕出一道弧线，直奔远处的钱磊而去。攻敌所必救，不好！蓝轩宇心中暗叫一声。这场战斗，钱磊出局自然不会影响大局，可是这却会很大的影响钱磊的精神力恢复。要知道，现在的钱磊正在全力冥想，这种被打断，损失的不只是精神力，甚至会让他的精神紊乱。今天能不能再出手就很难说了。无疑，对方也是针对他们的情况有了针对性的战术。这一剑绝对可以用神来之笔来形容。原本正准备展开进攻的蓝轩宇不得不调转身形，飞速朝着钱磊的方向冲去，同时左手凝聚出冰锥。他必须要等那箭矢下落，接近到他攻击范围内的时候，用冰锥去击落箭矢，才能护住钱磊。可是他这转身一跑，最初的先手优势也就随之消失了。刘封略微一犹豫，没有继续进攻，而是朝着侧面绕了开来，避开地面常青藤的缠绕。王利剑18级武魂射月弓，第一魂技引导剑。他们退了，但对方确实得理不让。梁征大步前冲，直追蓝轩宇，双手半月刃分开，同时向前挥动，第一魂环光芒四射，两道光刃顿时从手中半月刃上透出，直奔蓝轩宇背后追去。正是他的第一魂技半月斩，前有引导剑需要解决，后有半月斩追击。无疑，蓝轩宇现在已经处于两难之中，而防御力较弱，天生又被控制系克制的刘封现在也改变不了战局。陈月玲十分巧妙地将自己的常青藤布置在周围，就像是张网以待的蜘蛛，就等他自投罗网。形势在对方有准备，己方又少一人的情况下逆转，引导剑从天而降。蓝轩宇在这个时候反而特别冷静，背后半月斩的破空声他当然听得到，也知道自己必须有所反应，可当务之急还是先为钱磊化解危机。此时他已经明白，自己还是忽略了一件事，那就是对于钱磊的保护问题。当对手把目标放在休整的钱磊身上，尤其是又有远程攻击手段的时候，他们就会变得非常被动，身形闪烁，根本没有回头去看。在梁征三人眼中，知觉的眼前一花，蓝轩宇似乎只是左右晃动了一下，就已经避开了两道半月斩的攻击。与此同时，手中冰锥终于射出，叮的一声脆响，几乎是在钱磊头顶上空1尺的地方，精准无比的命中了那一发引导箭，将其击落到一旁。与此同时，蓝轩宇突然停步大喝：“等一下！”已经在后面快速跟上的梁征三人闻言一愣，略微放缓了步伐。这一场我们认输了。蓝轩宇毫不犹豫地说道。认输？梁征脸色一松，停下脚步，向蓝轩宇点了点头。是的，这一场实在是太被动了，钱磊是没办法继续召唤的，而对方拥有远程攻击手段，这必然会牵制的蓝轩宇要守护在钱磊身边，而对手有控制，有远程，有强攻，他和刘封配合再默契，2对3，获胜概率也不大。再加上先前已经赢了4场，根本就没有硬拼的必要，所以蓝轩宇毫不犹豫地选择了认输。审时度势，梁征这一组本身也是班里最强的几组之一，几乎是仅次于吕千寻小队的实力，在他们手中认输，以节省自身精力无疑是比较好的选择。不然的话，硬拼之下先不说胜负，消耗一定是巨大的，精力和精神力的消耗是每场战斗结束之后不那么容易恢复过来的。外面观战的老师们看到蓝轩宇他们主动认输了一场，反而有种松了口气的感觉。要是让他们这奇葩的组合一直赢下去才是问题呢，必然会对高能少年班其他学员产生极大的打击。还有几组到吕千寻他们上场，尹天凡向穆仲天问道。穆仲天道，还有一组就到吕千寻他们了。尹天凡眼中光芒一闪，道，提前一组，现在就让吕千寻他们上，然后告诉蓝轩宇这组，如果输给吕千寻他们，就算后面的都输了啊。副院长，这样不妥吧？这是违背规则的啊，恐怕他们会不服气。穆仲天惊讶地看着面前这位，他一直知道这位一向不按常理出牌，可是如果贸然改变已经制定好的规则，对学生而言实在是太不公平了。学院的公信力何在？尹天凡淡定地道，没关系，按我说的做，不压迫一下，怎能让他们拿出真本事？在有余力的情况下选择放弃，他们显然是觉得前面已经赢了4场了，怎么都能坚持到钱磊再召唤一次。既然是考核，当然要让他们将所有的能力都展示出来，看看这些小家伙的极限在哪里。按我的话去做，如果蓝轩与他们不服气，我会解决。穆仲天看向季红兵，只有季老师在这位副院长面前说话才管用。穆仲天却没想到，季红兵竟然也点了点头，道：按照副院长说的办，不能给这些小家伙偷奸耍滑的机会，不压迫一下，对后面考核的小组就不公平了。
了啊。那好吧，穆仲天没想到季红兵也赞成了尹天凡的要求，这可是明显对蓝轩宇小组的不公平啊！可他也只能执行命令。斗罗世界擂台，蓝轩宇小组向你们宣布，接下来这一场你们将要面对的是昌千寻小组。这一场比赛你们必须要获胜，如果失败，将被算作后面几场比赛全部失败。电子音响起，明显是穆仲天的声音。蓝轩宇和刘峰本来已经准备好冲刺了，听到这突如其来的电子音，两人不禁有些发冷。这是什么情况？怎么输了这场后面就全算输了？那岂不是说，如果输了，我们要受到惩罚？刘峰吃惊地说道。蓝轩宇也有点懵，他们毕竟年纪还小，一时之间哪里想得通规则为什么会改变？就在此时，对面有3道身影缓缓浮现出来，正是吕千寻、叶灵童和常建义3人。受到那电子音的影响，蓝轩宇和刘峰甚至连突袭的机会都失去了。2个黄色魂环从吕千寻脚下升起，充分显现出了他2环大魂师的修为。怎办？钱磊这会儿已经睁开了眼睛，因为他也听到了那电子音。蓝轩宇看向他，递过去一个询问的眼神。钱磊苦笑着摇了摇头，这才休息了一会儿，他的精神力距离能够召唤一次还有差距，也就是说，这一场依旧是2对3，即蓝轩宇和刘峰将面对2环的吕千寻，实力强悍的叶灵童和拥有迟缓控制能力的常建义。迟缓对于刘峰的克制作用可想而知，在对方早有准备的情况下，就算蓝轩宇对他的增幅能帮他破解迟缓技能，可人家组的叶灵童和吕千寻也不弱2对3，这是一场比上一场更难的战斗，获胜的概率实在是太低了。可是这一场不能输，如果输了，后面的比赛就都要算输，下一轮都没有了，下个学期又怎么办？拼，只能拼了，怎么办？刘峰也问出了同样的问题，无疑他也有些慌了。吕千寻身体膨胀，属于2环的气势迸发出来，3个人同时大步朝蓝轩宇和刘峰这边走来。吕千寻其实是焦作的，他并不愿意在钱磊看起来失去了战斗力的情况下和蓝轩宇他们碰撞，因为他已经是大魂师了，他希望在双方都处于最佳状态的情况下击败对手。蓝轩宇有些无奈的耸耸肩，这都是老师逼的，既然你们逼我，那么刘峰……蓝轩宇突然扭头向刘峰说道：“刘峰看向他，蓝轩宇沉声道：“我增幅你，然后你不惜一切代价将他们3个都挑起来，你能做到吗？剩下的交给我。”刘峰苦笑道：“可以试试，但我恐怕进不了他们的身。那吕千寻的黄金狮子吼太强了。”蓝轩宇道：“就赌他不会第一时间施展黄金狮子吼，来吧，拼一把。”好，刘峰深吸一口气，用力地点了下头。蓝轩宇双手释放蓝银草，刘峰一闪身就到了他身前。蓝轩宇猛地一推刘峰，刘峰顿时如同箭矢一般冲向对方。接着，蓝轩宇紧随其后冲去，甚至在自己脚下加了一层冰面。叶灵童释放出武魂，常建义的右手也抬了起来，一圈淡淡的白色光晕向外扩散，正是魂技迟缓。他这迟缓的效果非常强，而且是范围性控制技能，对付刘峰这种速度快的魂师，效果最好。当初在蓝轩宇没有来高能少年班的时候，刘峰1对1对抗常建义，甚至会被常建义控制到魂力耗尽，释放不出武魂来。白龙枪枪芒吞吐，龙头双眸明亮。刘峰对蓝轩宇有着极大的信任，面对迟缓，他毫不犹豫地冲了过去。尽管他知道，就算自己能发出一次攻击，也必然会因为受到迟缓的影响，在对方的反击下败下阵来。迎上他的是叶灵童，因为天罡霸体，叶灵童的速度、力量和防御都提升到了极致。受到迟缓的影响，刘峰的身体明显迟滞了一下，但他的白龙枪还是悍然扫出，魂技发动，白龙枪上挑，常建义一闪身，灵活的闪避到了吕千寻身后。他上次被刘峰刺穿，这次绝不会再重蹈覆辙。而叶灵童则是直接撞向刘峰，身上白光内蕴，面对白龙枪的锋芒丝毫不惧。噗！白龙枪枪芒吞吐，一股上升气流覆盖了直径5米的范围。在蓝轩宇的经文蓝银草的增幅之下，这一击刘峰又是近乎舍命的全力以赴。这股上升的气流顿时席卷的叶灵童、吕千寻和常建义3人的身体都随之上浮。吕千寻冷哼一声，魂力释放，硬生生下坠，在原地落下，噤然不动。叶灵童在硬拼之下，还是被挑了起来，不过只被挑起2米高。他在空中一个翻转，背后吕千寻已经跟上，一把抓住他背后的衣服。叶灵童顺势一脚踢出，在吕千寻传导过来的一股魂力的辅助之下，正好踢中白龙枪，全力以赴地上挑。刘峰根本没有留后手，顿时被踹得连人带枪飞了出去。无论在谁看来，他主动出击，以1对3都是非常不明智的选择。就算是在蓝轩宇的增幅之下，他也不可能1挑3而占据上风啊！被踹飞的刘峰直接朝从后面上来的蓝轩宇撞去，这是因为叶灵童是计算好了角度踢向刘峰的。就算蓝轩宇接住了刘峰，接下来他要承受的也将是吕千寻3人狂风暴雨般的进攻。叶灵童很清楚，吕千寻这几个月来那么努力，就是为了在期末考试中洗血耻辱。
先前他们本来还担心蓝轩宇他们会认输，但现在看来，对方似乎并没有要认输的意思。他们哪里知道，不是蓝轩宇三人不想认输，而是学院不让他们认输啊！但是出乎他们意料之外的情况发生了，眼看着刘峰和蓝轩宇即将碰撞在一起，蓝轩宇却并没有将刘峰接下来，而是身形一闪，居然避开了倒飞的刘峰，任由他向后摔出，自己则是继续冲向了吕千寻三人。什么鬼？吕千寻自己也是愣了一下，如果蓝轩宇接住刘峰，那还能是2对3的局面，还能挣扎一会儿。可他自己一个人送上门来，面对的将是己方全胜状态下的3人啊，他这是傻了吗？但是他下一瞬就看到了已经冲到近前的蓝轩宇脸上的表情，那是什么？笑容。是的，蓝轩宇在笑，笑容中带着几分挪余。吕千寻虽然不知道他为什么会笑，但一种不祥的预感还是瞬间冲上心头，毫不犹豫的猛然张嘴，黄金狮子吼瞬间就要迸发而出。但也就在这时，蓝轩宇做出了一个比他释放黄金狮子吼要简单得多的动作，他的左手和右手同时抬起，就那么在身前和我吼黄金狮子吼应声爆发。比之上次蓝轩宇在面对这一击的时候，此时的黄金狮子吼威力无疑又要大得多了。凭借着2环修为的支持，吕千寻的黄金狮子吼爆发出恐怖威力，哪怕是远处的钱磊都随之受到了影响。可是已经近在咫尺的蓝轩宇，整个人却像是凝固在了那里似的。然后吕千寻、叶灵童和常建义就看到，在他和握的双手之中，一点彩光迸射而出，而在那彩光缭绕之中，蓝轩宇就像根本没有受到黄金狮子吼影响半分，只是微笑的看着他们3人，嘴唇嗡动，似乎说了2个字：再见。下一瞬，惊天彩光瞬间绽放，在空中化为一个直径5米的彩色光球，将蓝轩宇自己、吕千寻、叶灵童和常建义全部笼罩其中。一切发生的实在是太快了，从蓝轩宇双手合握到黄金狮子吼爆发，再到这彩光绽放，整个过程也只是一眨眼的功夫。刚刚释放出来的黄金狮子吼就像是被掐住了脖子一般戛然而止，彩光足足持续了数秒时间才渐渐收歇。蓝轩宇、吕千寻、叶灵童、常建义4人全部消失，擂台之上只剩下摔得七荤八素的刘峰和目瞪口呆的钱磊。333寝室胜利第5场，观测屏幕前，老师们一片鸦雀无声。谁能预料到会是这样的结果？尹天凡和季红斌又何尝不是目瞪口呆？他们只是想要压迫一下蓝轩宇他们，看看他们有多少潜能没发挥出来。可谁曾想，却直接压迫出来一个大的。那彩光是什么玩意儿？以至于2环修为的吕千寻，再加上实力不弱的叶灵童和常建义，根本就没发挥出自己的实力，直接被秒杀了，秒杀了，秒杀了！这是1环魂师能使用出来的能力，范围覆盖直径5米，而且攻击力明显极为强悍。这究竟是个什么情况？舍身技还是武魂融合技？尹天凡有些僵硬地转向旁边的季红斌问道。在魂师魂技方面，季红斌无疑比他懂得更多。季红斌嘴角抽搐了一下，不可能是舍身技，从蓝轩宇刚刚使用时的从容就能看出，他以前一定是用过的。这个技能应该耗掉了他全部精力，所以才会被系统默认死亡，离开战场。但应该不会真死，因为他以前必定也尝试过了，要不也不会在这个时候用出来。刘峰的主动出击，不惜代价的应该是为了让吕千寻3人不分开，给他制造这秒杀的机会。所以我觉得是武魂融合技，自体武魂融合技。尹天凡吞咽了一口唾液，刚要说什么，突然在他身边的季红斌眼中凶光大放，猛地抬起手，一把掐住他的脖子，恶形恶状的道：“我不管，死胖子，你必须把这个弟子让给我，不然我就跟你拼了！双生武魂，自体武魂融合技，跟你学太浪费了，太浪费了，你知不知道？”其他老师看到这一幕都吓了一跳。蓝轩宇是副院长的弟子，这是他们的第一反应，而下一个反应是，季老师竟然要跟副院长抢弟子吗？不给，不给，不给我掐死你！高能少年班第1学期期末考试第1名，333寝室蓝轩宇。高能少年班第1学期实战考核第1名，333寝室全体。有了蓝轩宇的333寝室，钱磊再不是无用的不靠谱召唤师，刘峰也不再是攻击力孱弱只会乱跑的敏攻系战魂师，一切都因为蓝轩宇的到来而改变。在季红斌蛮不讲理的逼迫下，尹天凡终究还是妥协了，所以蓝轩宇完全被动的又多了1名老师，而迎接他的日子则是越发的水深火热。从期末考试开始，他就没有了休假，忙碌的修炼每一天。当然，因为又一次使用了那古怪的自体武魂融合技，他好不容易修炼到16级的魂力又下降回了15级。但也正像当初娜娜说的那样，他自身的金银双色漩涡契合度也随之提升，2种能量之间的倾轧明显减弱了。那在核心处的1点彩色，似乎也些微的增强了那么一点点。转眼间，高能少年班成立3年了。3年后，天罗星、天罗城、天罗学院夜幕降临，整个天罗学院一片宁静。
唯有一处训练场依旧灯火通明。训练场是圆形建筑，高达30米，内部有专门的魂导法阵防护。魂师的修炼实在是太危险，经常会出现魂技外泄的情况，没有足够的防护力，很容易出现问题。就连训练场的窗户都是开在20米以上，而此时就在灯火通明的训练场窗外，一个人默默地站在那里，他的目光平和而带着几分温暖，默默地透过窗子注视着训练场内。而此时，在训练场内的只有2个人，被誉为天罗学院第1人的季红斌老师，双手背在身后，板着脸，目光冷硬地看着对面的少年，正沉声训斥着。而这位天罗学院第1人却完全没有察觉到，在高高的窗户外竟然有人窥视着这里。配合自己和自己的配合一定要圆融，你明白吗？季红斌冷冷的道。说过多少次了，为什么你每次发力的时候，冰属性的辅助还是会出现迟滞？要第一时间将它与力量融为一体。你现在最需要的就是找到这种天人合一的感觉。既然是双生武魂，就一定要将双生武魂的优势发挥出来，从而形成属于你自己的战绩。当初我的老师就曾经对我说过，每个人都应该有属于自己的战绩。想要成为强者，战绩不是学来的，而是依靠自己创造而来。因为只有自己才知道自己最擅长的是什么，最强的是什么。你现在这个年纪或许还无法做到自创战绩，但总有一天你会走到这一步。因此，你现在所有的基础都要打牢，为以后做好准备。是，老师。蓝轩宇恭敬地说道。3年过去，蓝轩宇长大了。他在同龄人之中本来就算身材高大的，此时真实年龄接近11岁的他，身高已经足有1.5米开外，在班里也算是排名前几的高个子。眉眼张开了一些，少了几分小时候萌萌的可爱，却更多了几分俊秀。柔软的发丝搭在额头上，因为有汗水的缘故，显得有些湿润。一双大眼睛特别明亮。听季红斌讲得非常认真。好了，今天就到这里吧。回去以后你也要好好琢磨。是，蓝轩宇再次恭敬应声。犹豫了一下，季红斌道：“还有，你还是要努力冥想，争取进入到深度冥想状态之中。你的魂力。”说到这里，他不禁眉头紧锁。蓝轩宇的魂力都快成为他的心病了。这孩子什么都好，不但自身天赋好，而且悟性也是极好的，学习也特别努力，而且也很听话，各方面几乎都挑不出毛病来。无论是跟他学习，还是跟尹天凡学习，总能举一反三，学习速度飞快。他的身体素质也在持续攀升，论身体，绝对是全班第1的。直到现在，班里的力量测试，他始终都是第1名，稳稳地压制着吕千寻，更是公认的全版战斗力第1。因为实在是没有人能够赢得了他那字体武魂融合技。最可怕的是他的精神力，早在1年多前，他的精神力就突破到了500，顺利进入到灵海境层次。按学校记载，还不到12岁的他，现在精神力已经超过了800，这个记录早就打破了天罗学院的同龄人。同样以精神力见长的钱磊，现在精神力也不过刚刚突破600而已。可是蓝轩宇什么都好，唯独他这魂力却成了大问题。3年时间，学员们成长的都很快，整个高能少年班经过了几轮淘汰之后，最终保留下来的学员现在还有21位，而且也取消了淘汰制度，不再继续淘汰了。而在这21人之中，其他20人早就已经突破了2环，吕千寻现在甚至都已经突破到3环境界了，当之无愧的魂力第1人。绝大多数学生的魂力都在27级以上，最多再有1年左右，整个高能少年班整体魂力就能都突破到30级以上。可是蓝轩宇呢？他的魂力是多少？19级。是的，3年了，整整3年的时间了，他都还没突破20级。这在普通初级学院里也算是个正常的魂力等级。12岁左右，20级本来就是个门槛。可是这是高能少年班啊！更重要的是，蓝轩宇这3年多不知道吃了多少珍稀食材。这些珍稀食材可不只是增强身体素质的，对魂力修炼也有着相当的帮助。但进了他的肚子，却宛如泥牛入海一般，无影无踪。对于魂师来说，魂力是基础，其他方面再怎么优秀，如果没有魂力的支持，也没法变得强大啊！就像现在，蓝轩宇对于自身武魂的控制已经到了极为精妙的程度。事实上，连季红斌都挑不出什么问题了。可是，1对1的情况下，不用他那奇葩的自体武魂融合技，他是绝对打不过吕千寻的。就是因为双方魂力等级差了2个大阶，人家有3个魂技，他只有1个，这怎么打？季红斌也着急啊！眼看着蓝轩宇就要12岁了，这个年纪尤为重要。如果12岁之前没有达到20级，他甚至连去那个地方的资格都没有。季老师，我蓝轩宇有些可怜巴巴的看着季红斌，怎么了？男子汉大丈夫有话就说，你扭扭捏捏的干嘛呢？季红斌没好气的道，他绝对是严师，尽管很喜欢蓝轩宇，平时也是非常严肃。蓝轩宇道，季老师，我能不能请个假？考试也完了，马上假期了，我想请假1个月，跟爸爸妈妈去旅行。不准2个字几乎是差一点就从季红斌口中脱口
口而出。事实上，这3年多，蓝轩宇基本就没休过假，每天都在他和尹天凡的教学中度过。可看着他那可怜的样子，再想想他这几年那么努力，季红斌心中暗叹，毕竟他还只是个孩子啊，1个月太长了，20天吧。季红斌皱着眉说完这句话，转身而去。听他居然答应了，蓝轩宇顿时有种泪流满面的感觉，总算是答应了啊，真的是太不容易了啊，季老师啊，您哪里知道，不是我不想提升到20级，是您不给我放假，不让我去提升啊。当初娜娜曾经严正告诉过蓝霄和南城，蓝轩宇未来提升20级的时候，一定要去见他一面，在他的保护下完成提升，否则会有生命危险。对于这一点，蓝霄和南城自然是记得清楚，所以也特别叮嘱过蓝轩宇。蓝轩宇通过钱磊的召唤联系娜娜时，娜娜告诉他，虽然凭借那奇异的自体武魂融合技，他的金银2种血脉能量有相互交融的迹象，但还是不稳。提升到20级时，一定会进一步激发血脉，具体会出现什么情况，他也不知道，所以最好还是在他的保护下完成。蓝轩宇修炼的真的很努力，他也不是到不了20级。事实上，他修炼速度是慢，可是再慢，半年多前他也要突破了。上个学期期末，他就向季红斌请假，却被季红斌骂了一顿，说他魂力都没到20级，还想休假，就没让他走。为了不突破20级，蓝轩宇不得不使用他那自体武魂融合技强行降级。降级之后重修回来的速度是比他正常修炼快得多的。这半年多，他已经先后重修了这1级3遍了。季红斌急，蓝轩宇自己其实更着急啊！眼看着大家都奔30级去了，自己修炼的本来就慢，现在却连20级都没有，这差距只会越来越大啊！所以，哪怕今天明知道有可能会挨骂，还是说出了请假的话。没想到季红斌却是同意了，这下总算是可以去找娜娜老师了。一想到能去见娜娜，他的心情就莫名的好了起来，终于能突破了呢。不过这几年他还是用了一些次数的自体武魂融合技，没办法，实战考核的时候想赢就总要有爆发的时候，再加上被迫重修，加起来大约用了10次左右的自体武魂融合技。现在他那金银漩涡核心处的彩色光点也增大了一些，虽然也就是小米粒那么大，总算是能看得清楚一点了。季红斌出了训练场，眉头紧蹙，叹息一声，轻轻的摇了摇头，喃喃的自言自语道：难道这3年的努力白费了吗？没想到这么个好苗子，却是卡在了最不应该出现问题的地方，真的是。说到这里，突然他似乎感觉到了什么，下意识的抬头看去，可是他看的地方却是什么都没有，空空如也。季红斌不禁觉得有些奇怪，那是直觉引导着他的目光看过去的，难道自己的直觉错了？轻轻的摇了摇头，他转身向教学楼方向走去，直到他的身影完全消失，一道若有若无的身形才悄然出现在训练场房顶之上。一袭黑衣，眸光如水，清澈见底。在他的目光注视下，拖着一身疲惫的蓝轩宇正从训练场内走出来，一步步的走向宿舍。一直目送着蓝轩宇完全消失，黑衣人的目光开始变得茫然，想要思索，却始终什么都无法想起。季红斌来到尹天凡的办公室，推门而入。尹天凡正坐在自己的办公桌后，整个人靠在舒适的大椅子上，腿搭在桌子上，手里拿着一杯天罗星特产的烈酒，美滋滋的喝着。有没有点礼貌？会不会敲门？看季红斌推门而入，尹天凡习惯性的出言讥讽：你以为谁都像你似的，一天到晚无所事事的混吃等死？季红斌没好气的道。尹天凡一愣，你这是吃了枪药了？怎么进门就对我？季红斌道，还不是因为你那宝贝徒弟，你也知道那地方的最低要求也是12岁以内要达到20级才有去考取的资格，这是几万年前就定下的规矩。事实上，现在基本是要30级以上才有考核的资格了，20级的一般都不会报名。可是你那宝贝徒弟到现在都还没20级，你倒好，一点都不急是不是？你忘了你之前的心愿了吗？尹天凡哈哈一笑，没忘啊，我觉得我宝贝徒弟挺好的。话说回来，什么叫我的宝贝徒弟？难道说徒弟不是你的？你可是专门教导他修炼武魂魂技的，他魂力不合格，怪我喽？那眼神分明是在嘲讽季红斌教的不好，才导致蓝轩宇修为不够的。季红斌怒道，能怪我？他魂力就是提升不上去，我有什么办法？难道真给他拔苗助长啊？这秀小子一天到晚吃好的喝好的，吃的珍稀食材比我都多，可这魂力就是提升不上去。你不着急，你的梦想呢？尹天凡一口饮进杯中烈酒，我急什么？我的梦想我宝贝徒弟能替我完成啊，我有什么可急的？你别忘了，我希望他去上的可是星际指挥系，那也同样是王牌系。没错，学院是有20级的入门考核规矩，可是对于星际指挥系来说，更重要的是精神力。200点精神力，12岁以下是入门考核标准，一般来说都是300以上才会去考，才有考上的可能。
可我宝贝徒弟精神力多少？800，你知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这放在星际指挥系所有考生里，我估计都名列前茅的。我有什么可愁的？实在不行，就等他考核之前，帮他强行提升一下魂力就是了。反正我也不指望他成为一个多强的魂师，我要教出来的是无敌星际战舰指挥官。所以你愁你的，和我没关系。你季红兵鼻子都快气歪了，你这死胖子怎么这么无耻？是不是你故意让轩宇不提升魂力等级的？你以为我有病吗？尹天凡没好气的道。季红兵冷哼一声，你当然有病，而且是脑子有病，这是大家公认的。姓季的，你要是人身攻击，我可就你就怎样，我就忍了。哥不跟你说了，不屑与你为伍。尹天凡站起身，没好气的挥挥手，快走，快走，别在这儿让我烦。季红兵叹息一声，突然像泄了气的皮球似的，1个月只剩下1个月了，他就要12岁，要是不能凭借自己修炼突破20级，恐怕就真的没法成为真正的魂师了。未来能成为斗凯师的几率都很小，这孩子真的是可惜了啊！他今天向我请假，我答应给他20天假期了，希望他绷紧这几年时间，一下放松了，说不定会有所突破吧。尹天凡愣了愣，你有放弃的打算了？季红兵苦笑道，不是我想要放弃，可是他真的达不到，我不放弃又能如何？如果他到了20级，最起码可以去试试，凭借双生武魂和他那字体武魂融合技以及优秀的精神力对魂技的掌握，总还能去试试。但如果20级都突破不了，那就只去报名你那个星际指挥系吧。哎。季老师答应让你放假了，好，那我让你妈妈赶快订票，咱们明天就出发去天斗星。蓝霄接到儿子的消息，不敢怠慢，赶忙让南城去订票。虽然临时订宇宙飞船的船票会贵不少，但这几年他的职务提升，收入也提高了不少，相对来说，承受星际旅行的成本就容易多了。一想到能有20天的假期，而且还能提升到20级，蓝轩宇自己也很兴奋。他并不知道季红兵和尹天凡在他身上寄托了多么大的期盼，对他来说，他真的只是想要好好休息休息。这几年真的是太累了，你也能放假了？钱磊一脸惊讶地看着蓝轩宇，笑呵呵地说道：“呢，季老师同意了，给我20天假期。你们呢？放假去哪里？”蓝轩宇向钱磊和刘峰问道。3年了，他们俩也长大了许多。钱磊比以前更胖了，总是笑眯眯的；刘峰则是更瘦了一些，但已经是少年的他明显多了几分精悍。伴随着修为的提升，他们已经都拥有了自己的第2魂技，实力比以前提升了许多。现在就算不依靠蓝轩宇，也有着相当不俗的战斗力。刘峰魂力26级，而钱磊的魂力等级则是25级，在高能少年班是较为靠后的。但因为有蓝轩宇，所以他们333寝室一直都在班里名列前茅。我回家吃喝玩乐啊，哈哈哈！钱磊一脸得意地说道。刘峰道：“我回去努力修炼，争取假期突破到27级。今天穆老师说，下个学期咱们天罗星所有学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选拔赛，咱们高能少年班会参加，以小组为单位。钱串子，你回去也努力努力。”钱磊耸了耸肩膀，临阵磨枪没什么意义，反正我也不可能在那选拔赛开始之前就达到30级，再多个魂技吧。倒是轩宇，你快要20级了，努力一下，我们都期待着看你2环魂技是什么呢？蓝轩宇用力挥动了一下手臂，这个假期我一定可以20级的。刘峰道：“轩宇，你的第2魂技你准备融合什么？你的魂灵是啥？第2魂技是不是该换一个了？你第1魂技才是白色10年的。”蓝轩宇愣了愣，他突然发现这问题自己回答不了，因为他根本就没融合过什么魂灵啊！而且蓝霄和南城严令他不能把这个说出去，所以他自己虽然也不知道是为什么，但还是不能说。我也不知道第2魂技会是什么，等放假回来吧，你们就会看到了。高能少年班的假期是1个月，比普通初级学院要少许多。穆仲天昨天就已经通知他们了，下个学期一开学就是选拔赛。至于是什么选拔，却并没有告诉他们。但似乎最主要的竞争对手来自于凌天大陆那边。天罗星有2个最重要的主城，一个是墨兰大陆的天罗城，另一个就是凌天大陆的凌天城。天罗城是天罗星首府，对于这一点，凌天城一直都不太服气。2大主城在很多方面一直都处于竞争关系。当蓝轩宇回到家中的时候，都有种陌生感了。他1个学期都回来不了几次。高能少年班的学业本身就很繁重，而作为尹天凡和季红兵的弟子，他身上还要加个更字。对此，南城不无怨言，总是见不到儿子，他也想念啊。但蓝霄却是支持的，他告诉蓝轩宇，付出多少努力就会获得多少回报。毫无疑问，高能少年班如果能够顺利走下去，他能顺利毕业，对于未来一定是有极大帮助的。和当初紫罗城的家相比，搬来这里后，面积大了几乎1倍，宽敞明亮的客厅，家里有专门的修炼室、主卧、客房、餐厅，以及原来蓝霄特别想要的书房，现在已经是一应俱全。职务的提升，让蓝霄的工作也忙碌了许多，但和以前相比，无疑也有前途多了。妈妈，蓝轩宇一进门就叫了起来。
正在厨房中忙碌的南城闻声顿时走了出来，一看到蓝轩宇，顿时喜笑颜开，扑过去一把抱住儿子：“我的宝贝子总算是回来了，快让妈妈亲2口。”吧唧吧唧，南城在蓝轩宇的小脸上用力的亲了2下，妈妈都是口水呢，哈哈，你难道不想妈妈吗？想的。蓝轩宇也用力的抱了一下妈妈，心中暖暖的，这就是家的感觉啊。好了，你先休息会儿，妈妈去给你做饭。今天真是忙死我了，你爸爸催命似的让我去订票，票已经订好了，咱们明天就走，不然的话怕时间太赶。你问过娜娜老师具体地址了吗？问好了已经。蓝轩宇今天临放学之前，让钱磊开启召唤之门，和洞千秋沟通了一下，联系上了娜娜，娜娜给了他准确的址，就在天斗星首都天斗城。没过多一会儿，蓝霄也早早的回来了，一家人吃了一顿温馨的晚餐，然后就开始各种收拾东西起来，明天要远行了。谢谢你们能来，乐公子微笑着向歌迷们致意，在一片尖叫声中缓缓谢幕。今天是最后一场演出了，真好听，太棒了！不过你什么时候出新歌啊？歌迷们等的花都要谢了。乐林清走上来，给了月公子一个大大的拥抱，笑眯眯的说道。唐乐微微一笑，恬淡的道：“缘分到了，自然就有新歌。”几年来，乐公子的大名几乎连魂兽星都要传遍了。3年时间，他已经从初出茅庐的一代新星成长为了一代歌神。是的，只用了3年时间，他就做到了许多明星几10年都做不到的事情。可是他的歌却只有5首，极少出新歌，他也不唱别人的，唱的都是自己写的。但也就是这5首歌，却让他成为了一代歌神。他最让歌迷们疯狂的就是同一首歌，每一次听他演唱的感觉都会完全不同，都会有所变化，这是任何歌手也做不到的。曾经也有人尝试过想要模仿他，但只是试了几种方式就放弃了。所以乐公子是独一无二的一代歌神，不但永远无数，而且最让歌迷们期待的就是他的演唱会，因为只有现场听演唱会才能有那种最真切的感受，会不知不觉地沉浸在月公子的情感之中，所以他的演唱会早就已经是一票难求。3年时间，演唱会门票价格相比于最初已经提升了10倍，可依旧还是一票难求。按照我们原来的计划，明天开始你就可以放假了，咱们还去龙王星度假吧，那边的沙滩真的是太美了。乐清灵一脸期待地说道，一边说着，他还不自觉地拉住了唐乐的手。唐乐略微僵硬了一下，但终究还是没有把手抽回来。事实上，他就算失忆，也不会看不出乐清灵对自己的感情。两人在一起已经9年了，乐清灵所有的精力几乎都放在他身上，从当初的娇俏少女，现在已经成长为了成熟欲滴的大美女。不知道多少人追求她，可她却从不假以辞色。唐乐要是还看不出他对自己的感情，那就是瞎子了。救命恩人，带他出道，一路扶助他成为当今歌坛当之无愧的第1人。乐清灵对他的付出实在是太多太多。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每当唐乐自己也有些动心的时候，他的心却又突然会变得特别痛，就会不自觉的想要疏远月清灵，似乎在他的心中早已装满了什么，再也容不下一丝一毫的进入。所以9年来，圈内人都知道月公子有一位极美的经纪人，两人或许是那方面的关系，可事实上，他和乐清灵真的什么都没有。对此，乐清灵也从未逼迫过他，只是陪伴在他身边。乐清灵不急吗？他心里当然是急的，但他毕竟是女生，性格又羞涩，暗示过多少次了，唐乐却总是回避，他就觉得还是顺其自然吧。毕竟唐乐身边也从来没有过其他女性。事实上，除了对他之外，乐清灵甚至从未见过唐乐私下里对别的女性笑过。他总是那么清冷，没有工作的时候就喜欢一个人在家里待着，做一个安静的美男子。不想去龙王星，我们坐明天的宇宙飞船去天斗星吧。唐乐说道。天斗星去干嘛？乐清灵惊讶地问道。唐乐没朋友，是的，甚至没有私生活。可以说，在所有明星之中，他是唯一一个一丁点八卦都没有的那一个。就算是有，也顶多是和他月清灵传绯闻而已。但这绯闻却从未得到证实过，这也是唐乐女歌迷众多的原因之一。她的光彩实在是太耀眼了，又这么的自尊自律，简直是明星典范。只有乐清灵知道她是多么的寂寞，她从来不和别人交往，对外的事情都是她来做，她只是唱歌，偶尔会失踪那么一段时间，不知道去干什么了。但乐清灵从不知道她有什么朋友，只是想去转一圈，我自己去就行。唐乐说道。不，我陪你去吧，我也没事。不知道为什么，莫名其妙的，乐清灵心中突然有种危机感。好。清晨一大早，蓝轩宇一家就出发了。第2次来到宇航中心，蓝轩宇的兴奋却比几年前一点都不少。尤其是站在宇航中心的大厅内，看着大屏幕上的战舰图像，更是兴奋的有些不能自已。3年来，他跟随尹天凡学了很多知识。尹天凡告诉他，之所以学习战舰驾驶基础要学习开各种交通工具，是因为驾驶是殊途同归的。驾驶绝不只是一个简单的熟练工种，更重要的是感悟驾驶中的真谛，要做到人与机器的完全统一融合，要了解自己所驾驶的机械的
的一切，要知道机械的极致在什么地方，要能发挥出它的极致。3年多时间，蓝轩宇从最初乘坐星际战机晕得不行，到现在已经可以自己通过模拟舱驾驶星际战机，进步极大。而尹天凡也只是教他一些有关于星际战舰的知识，教他驾驶星际战机，还从未教过他如何驾驶战舰。尹天凡告诉蓝轩宇，星际战机就是缩小版的星际战舰，很多战舰的作战方式都是从星际战机中衍生而来的。学好星际战机驾驶，是成为一名优秀星际战舰指挥官的基础。蓝轩宇在学习的过程中，也喜欢上了星际战机，只是到现在为止，他还从未真正摸过星际战机呢，一般只是在模拟舱之中操作。尹天凡答应他，等他过了12岁之后，就开始让他真正驾驶星际战机。妈妈，你看，那是星罗号太空母舰，是咱们联邦最大型的母舰之一，全长3200米，简直就是一座小城市。它装载有最先进的混导核心反应炉阵列，如果它的炮火全力轰击，能够毁掉一颗行星呢。蓝轩宇兴奋地向身边的南城说道。南城笑眯眯地听着，蓝霄却在一旁引导着儿子。那另一边的战舰是什么呢？那个小一点的，爸爸，那是太空母舰的护卫舰，长度超过1000米，应该是龙王级护卫舰吧，也很厉害，可以进行超远距离的攻击。一支星际舰队只有1艘行星级母舰，最多4艘龙王级护卫舰，这些是整个舰队最核心的力量。说得对，看来我儿子未来真的要成为一名战舰指挥官呢。爸爸期待终有一天能登上你指挥的战舰。蓝霄笑眯眯地说道。蓝轩宇却皱起了眉头，道：爸爸，按照军队的规定，家属是不能登上战舰的。哈哈哈，儿子，你现在就已经开始以军人的标准来要求自己了吗？蓝霄顿时笑了。蓝轩宇还这么小，距离成为战舰指挥官还不知道有多久呢。蓝轩宇也笑了，老师说要对自己高标准，严要求。爸爸，我一定会成为指挥官的。南城道：轩宇，你告诉妈妈，你为什么那么喜欢星际战舰啊？蓝轩宇道：因为星际战舰强大啊。电视里说，星际战舰是联邦最强大的武器。随着混导科技的进步，魂师个人的实力已经不能左右战争的走向，真正强大的是星际舰队，再强大的魂师也无法和战舰主炮抗衡。我想要驾驭这种最强大的力量呢。蓝霄搂着南城，笑道：看我儿子多有出息，这可是远大的理想，要做就做最好的，爸爸支持你。他们也没想到，儿子之所以想要成为战舰驾驶员，竟是因为战舰是当今联邦最强大的武器。如果战舰不是最强大的，他会不会改变想法呢？一家3口说笑着进入了等候大厅，经过一系列安检之后，又轻车熟路地登上了宇宙飞船。当然，由于经济条件有限，他们还是买的最普通的舱位的票。这是蓝轩宇第2次乘坐宇宙飞船，但因为这3年来他学了许多知识，面对宇宙飞船不再是3年前那种茫然的心态了。看看四周，看看飞船舷窗外，他心中默默想着，那边是混导核心反应炉，那边是喷射口，那边是主动力舱。这种民用宇宙飞船其实就是军方楼铁级运输舰的缩小版，估计也就是运输舰1/10甚至更小的尺寸吧。3年来他都没怎么休息过，可现在他完全不会抱怨什么了，因为学以致用的感觉真的很不错。就在普通舱所有人都已经完成登机的时候，有一行人最后登上了宇宙飞船。8名身材高大的保镖护卫招中间戴着口罩和帽子的神秘人，就连跟在他身边明显是女性的那位，也同样戴着帽子。他们快速登上宇宙飞船，乘坐电梯，直接到了最顶层的超豪华头等舱。宇宙飞船的超豪华头等舱的价格可以说是天文数字，专门供大富豪使用。这里几乎占了整个1层，里面有4个大卧室，还有专门的书房、影音室、淋浴间，甚至还有一个小型的游泳池，可谓奢华至极。乐清灵摘下头上的帽子，向保镖们挥了挥手，道：你们都去休息吧。他们已经在超豪华头等舱内，自然不需要担心被歌迷围观了。唐乐同样摘下了帽子，他今天穿了一身灰色休闲装，更显得身材修长挺拔。乐清灵温柔地看了他一眼，道：你先歇会儿，我去给你拿点水。好，唐乐点了点头。唐乐坐在沙发上，看着身边硕大的舷窗，略微有些出神，但不知不觉他的嘴角略微向上勾勒出一道弧线。起飞时间到，宇宙飞船在低沉的轰鸣声中缓缓起飞，强烈的推背感将所有人都牢牢地按压在座舱之中。和第1次乘坐宇宙飞船时的震撼相比，这一次蓝轩宇只觉得一切都令他感到轻松自如，这点推力和他在星际战机中感受过的简直就是天差地远，实在是平稳太多了。他只是在想着，什么时候自己也能够指挥战舰在宇宙中翱翔啊。通过和尹天凡的学习，实际上他对联邦的军方体系已经有了清晰的了解。在军方之中，最高端地战力无疑就是联邦舰队，而军中的晋升之路也是最难走的，只能循序渐进。首先要有足够强的能力，能力指标决定起点，有越高级别的能力评定结果，就能获得越高的起步军衔，这是需要通过综合素质来评定的。像蓝轩宇现在跟尹天凡学习的星际战机驾驶，就在星际指挥系那一系列的评定中有很高的加分。一名王牌飞行员能获得很多加分，因为星际战机本身也是在宇宙中战斗，就相当于是最微小的战舰。然后就是要积累飞行时间，
在宇宙中飞行的时间越长，就代表着经验越丰富。如果有军功的话，会晋升得更快一些。因此，天赋、积累、运气几乎是缺一不可。想要成为一艘战舰的指挥官，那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别说是母舰、龙王级护卫舰，哪怕是更低级别的战舰，要是能成为其指挥官，那也立刻会跃升为联邦炙手可热的大人物。我一定会成为战舰指挥官的，一定会成为最强大的那一个。蓝轩宇一想到驾驶战舰，心中就莫名兴奋。宇宙飞船穿越大气层之后，飞行就变得平稳起来，持续稳定的加速，向此行的目的地飞去。宇宙航行无疑是非常漫长的。蓝轩宇他们去过天斗星一次，这次只有20天的假期，却有14天要在宇宙飞船上度过。在兴奋劲渐渐过去之后，蓝轩宇开始进入冥想状态。他现在距离20级已经越来越近，几乎到了19级巅峰。现在稳固自己的修为，等见到娜娜老师，自然而然就可以突破了。他已经不是当初的6岁懵懂少年了。对于自己的情况，他其实也感到很奇怪，为什么别人都要前往转灵塔去购买魂灵来增加魂环，自己却并不需要？自己的第一魂环就是直接出现的啊！对此，他也问过蓝霄和南城，得到的回答却是不知道，所以他也很好奇，等自己突破到20级之后，会不会直接就能获得一个魂环？如果是的话，带给自己的魂技又会是什么呢？这次前往天斗星，真是有太多值得期待的事情了，还可以见到久违的娜娜老师呢。一想到娜娜，他心中就觉得很温暖，有种迫不及待想要投入她怀抱的感觉。不知什么时候，一个戴着口罩的身影悄无声息地来到了普通舱，站在舱门口的过道里，默默地注视着坐在那里闭目冥想的蓝轩宇。他的眼神时而茫然，时而温暖，他似乎是在苦苦思索着什么。转眼间已经过去3天了，宇宙飞船依旧高速地在宇宙中飞行着。对于浩瀚无垠的宇宙来说，这样一艘飞船实在是太渺小了。蓝轩宇从冥想中缓缓清醒过来，只觉得小腹有些难受，想上厕所。他赶忙解开身上的安全带，站起身来。普通舱的卫生间在最前面，蓝轩宇走进去，关好厕所门，在有些狭小的卫生间里释放自我，呼长出一口气。正在他准备返回座位的时候，突然一个刺耳的警报声响起。警报声来得太突然了，以至于蓝轩宇吓了一跳。他赶忙扶住身边的墙壁，一脸茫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怎么回事？宇宙飞船有警报？难道说飞船出故障了吗？所有人请注意，所有人请注意，我们遇到不明飞船的拦截，请大家在座位上坐好。为了安全起见，所有座位的安全带将强制扣紧，直到危险解除。请大家不要慌乱，坐在位置上不要动。蓝轩宇吓了一跳，一时就没敢打开卫生间的门。遇到不明飞船的拦截，这是什么情况？宇宙浩瀚，半途被拦截，这可能性太多了。难道说是老师曾经提过的那些宇宙蛀虫星际海盗？不会这么倒霉吧？一想到星际海盗，蓝轩宇心头就一紧。他听尹天凡说过，星际海盗最擅长的就是抢劫、绑架、勒索，但他们的目标一般都是商船，因为商船所含的利益较大。像这种民用飞船，没什么油水才对啊！星际海盗，天啊，我们怎么会遇到星际海盗啊？就在这时，蓝轩宇听到卫生间门外传来惊慌的声音，似乎是空姐在交谈。天知道啊，5艘小型战舰呢，虽然是最小型的陨星级侦察舰，可也不是我们这种民用飞船能对付的啊！咱们不是有一架随航的星际战机吗？能不能挡得住？开什么玩笑！一架星际战机怎么可能对付得了5艘陨星级侦察舰？除非是有王牌飞行员才有可能。可我们这次根本就没有飞行员随行，谁能想到我们一艘民用飞船会遇到星际海盗这种恐怖的家伙？轰！就在这时，整艘宇宙飞船突然剧烈地震动了一下。天啊，他们攻击了！他们竟然不是为了敲诈勒索，这是要杀了我们啊！这是为什么啊？太可怕了！防护罩恐怕支撑不了多久吧？完了完了，我还没结婚呢，我不想死啊！外面已经传来了哭叫的声音，星际海盗主动进攻了，有5艘陨星级小型侦察舰，没有要绑架勒索的意思，而是要杀人。这是蓝轩宇从他们话语中总结出的状况，毫无疑问，这是绝境。唯一让蓝轩宇惊讶的是，民用飞船上竟然装载有一架星际战机，可是那上面没有飞行员。轰轰轰！整个飞船剧烈地震荡起来，刺耳的警报声几乎是不间断的响起。在高能少年班学习了3年多，蓝轩宇不止提升了实力，同时也有着远超同龄人的心智。尹天凡教导他最多的就是，无论面对怎样的逆境，首先要保持冷静，而且要非常冷静。在慌乱的状态下，从来都解决不了问题，只有冷静下来，用最理智的方式去处理问题，才是最好的选择。豪华头等舱舱房内，惊慌失措的岳清灵紧紧地抱着唐乐的手臂，焦急地道：“怎么办？怎么办？星际海盗，竟然是星际海盗啊！我们怎么办啊？我不想死，我还没有嫁人呢，我不想死啊！”唐乐有些无奈地看着瑟瑟发抖的他，不会有事的，我们不是有保镖吗？他们应该都是机甲师吧？机甲也可以在太空中作战，让他们赶快和飞船方面取得联系，立刻出击就是了。哦哦，对的对的，
等岳清灵去找保镖们时，那些十分专业的保镖早已展开行动，去和飞船上的工作人员联系了。每个人都知道星际海盗有多么凶残，在这个时候唯有一拼，否则都会唐乐，我好怕啊！乐清灵可怜兮兮地看着他，唐乐摸摸他的头，道：不用怕，我们不会有事的。乐清灵紧张兮兮地看着他道：唐乐，我有个问题一直想问你，你喜欢我吗？我们认识这么多年了，你有没有喜欢过我？唐乐愣了一下，微笑招道：我当然喜欢你，你是我的救命恩人呀，我一直都把你当成亲妹妹看待。放心吧，不会有事，我会保护你的，妹妹。谁要轰！宇宙飞船再次发生剧烈的震动，阿乐清灵尖叫出声。蓝轩宇猛地推开卫生间的门，从里面冲了出来。卫生间旁边的临时座位上，2名空乘人员正绑着安全带，坐在那里瑟瑟发抖。蓝轩宇快步来到他们面前，一把打开其中一名空姐身上的安全带，急切地道：我是天罗学院星际指挥系的学生，我的专业是星际战机驾驶，快带我去飞船上的战机那里啊！你，空姐话没说完，就被蓝轩宇一把拉了起来。此时，宇宙飞船的下副舱门开启，10几道身影飞射而出，有8架紫色机甲，4架黄色机甲。紫色机甲中的正是唐乐的保镖们，而黄色机甲中的则是民用飞船上的安保人员。机甲和星际战机最大的区别就是机甲不能长时间在宇宙中战斗，但短时间战斗还是可以的。更何况，他们现在根本没有选择，星际海盗一露面就会展开全面进攻，目的很明确，就是要毁灭飞船。没有人能逃脱，不反抗就会死。嗨，大家，第2册就到这边结束了。星际海盗出现了，轩宇第1次驾驶星际战机会发生什么？星际海盗为谁而来？当轩宇遭遇危险时，乐公子会出手相交吗？轩宇的第2魂技又会是什么？对了，某所传承了3万年的学院要招生了，你们想他吗？斗罗大陆第4部终极斗罗第3册出漏锋芒即将登场，一定要继续听下去哦。